What up, what up？ 今天是在 studio 的开会天。哎呀 ，damn！ 没去这个地方开会啊，因为我车队撞了过后很烦的，我感觉对。Messi Ryan， 哇，这是什么 fashion 啊？哇，这是最新的耶稣，看过吗？重点是一个 off white， 这是 off white 一个耶稣。才十九块钱。Damn！来，再次拜托了，在我们的六号工作室，就这样叫吧。应该是吧。对啊，大家，你们真的不会想象到一个武汉的病情，所有东西是多么的严重，因为我们也被波及到。本来想介绍你们客服姐，但是客服姐不要出来，这样我们介绍另外一个姐啊。这个叫什么姐？这个、叫哎。去吃饭了哦，去吃饭了哦 ，OK。是我们的新衣服呀，第一次出骨头系列，那骨头系列一共有五个设计，四个，还有我们的一堆 sample 全部在这边。Yeah， oh， still my favorite shirt。应该出其他颜色 squat 要出来了。我们的小姐姐回来了，要讲嗨一下吗？嗨。啊，这个就是传说中的。能不能也给我们看你画的那个眼睛？Spooky 还在戴 contact lens， 哇，你看这个机器啊！但是这边真是很需要空气路，还有人家很空。想出那种很讽刺的东西，像 green tea 这种的，人家一看就笑到爆啊！你这个，而且不这样子啊，我们不是有。绿茶的牌子的，我觉得很多绿茶的嘛。我一系绿茶的，我们就把我一系放下去。我一系 bitch， 我这个本来我真的都是搞笑的，它是一种怎么样？哇！这样子就过来一天了，现在已经是6:30，现在去摘笔电，因为我车被撞了，然后我就没有车用。哎呀，就这些每天都是用这台的车。哎呀，马来西亚的交通真不方便，没有车，这是到处去不了吧？哎，隐形马来西亚人，这样子打，这样子插队的。Oh my fucking god， fuck！ 正所谓人有失手，马有失蹄。有时都不想掉到坑渠嘅，即冷水壶过咧，就系你是不小心的，忘记了你这边要进去，你打个 signal， 然后你伸个手讲 sorry 这样子，我不是给你过咯。但这人不是哦，这人是在远远哦就已经打算要去插队，远远就打这 signal 要进去，他根本就不打算排队。那 brother， 我知道你很累，我不累咩？知道。你想要快点回到家，我想迟点呢。体谅一下别人嘛，不要这样切，做个有素质的 driver 好不好？不要妥碎我们马来西亚人嘛，可以吗 ？Fuck！ 嗨，我的小宝贝，你现在像什么啊？你现在像还要潜水员这样啊？我现在潜错方了。哎呦，哇，鼻子很尖哦你，哇。哇，哎呦，没有电了哦！我现在还知道，哇，我zoom到美美。Good morning， yeah， 现在是8:00多，9:00，而且起来要拍照，拍一个 Converse 的照片。我应该是很久没有这样早起来了，还没有起来。So anyway， 现在要上去天台那边，拍一些东西这样子。啊，很想给你们看我家里到底有多乱。自从有了摩奇之后，我整天家里很屁这样。尤其是拍了影片开箱过后的那一天，哎，来我们看一下，叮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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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看几激动啊！哎呦，每天给我7:00多8:00这样子叫一下叫一下叫一下，叮叮，基本上这是我每天醒来的一个 morning routine。哎，以后可以做个 morning routine 的影片哦，很多 YouTuber 都做。我每天醒来了就一定会看 YouTube 的，因为我很喜欢那边吃早餐、喝咖啡，然后看一些别人的生活，比别人的生活。
没有，我是想看这种 morning routine 这样的channel， 就感觉上不同国家的人会有什么的生活方式，这还蛮 you know kind of interest me。所以我因为这样子我才决定拍 vlog， 因为我觉得，小飞仙就是我的群众嘛，就是想看我影片的人，就跟我的想法应该蛮像的，所以我觉得我喜欢的东西你们应该也会喜欢的，所以我就会从这影片开始拍更多的 vlog， 希望一个礼拜会有一个 vlog 啦，所以两个礼拜一个，因为我不觉得我的生活有这样精彩啊，因为我生活非常的忙碌。妹妹，你看这个影片的话，你就知道到底是有多忙的吧。Alright， 开工。YouTuber 生活是很忙的。生不健康啊，还是很好吃的。有些人是不太爱吃 snowflake， 是近期不能这么很爱吃。就随着年龄的增长，我对很多东西的要求都可能比较放宽了一点。这时间就是会让人家改变的吧。一直在对于冰哦，我想吃华人的这个闷头蟹，还有 ice kacang 我会来吃。但是自从有了 snowflake 过后，我把他们冷落了。我觉得很大原因我会吃 snowflake 的原因是因为它不是太甜，我还芋丸真的很好吃。好，开工。When we were younger, we used to sit on the grass among the flowers. We just let the days pass by. People would tell us. 默契默契。我要配合我拍的进门，坐下去。耶耶耶。给了，好吃吗 ？Roy， 好吃要上天堂。你看你做那个的声音。我打算转动。这碗其实很难的。电到手啊？不是，关电起来嘛。不是，是要这样子的。各位男士们，这是一个非常不好用的东西。这样子按着它喽。啊，看到吗？哇！就是要这支东西。很恐怖哎！要把它收下去先。啊，男士们，如果你要做一个好男友的话，就一定要会这东西。所以现在电脑去嘛，你要关几个洞，按它。I used to sit on the grass and go, damn, I don't wanna grow old. I wish I could turn back time. 猜得有翻台。Stay up all night singing songs on the terrace. 这个时候啊，给多点钱，人家帮你做好就好。耶，凡是自己做的也是有点满足感。耶、yeah, ！现在来拿车给我的 Mushy Ryan， 我的车现在变白色了是吗？哎，这我的车变白色了。啊、，This is my car。哎，不是哦。哦。啊，两个礼拜没有车用，真的很惨的哦。你们没有看过还被撞到多么惨？你看照片，是那么的夸张的。最怕的就是它两边颜色不同了，这是没有被撞到的颜色，原装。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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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好像没有，没有差是吗？这样看是没有差啊。哎，没有什么差，哎呦，我鸡蛋心有差、啊。我们今天来扫货。我们今天要买很多食材，因为我们觉得在外面吃东西哦，都比较外面太贵了，所以我们要做 bak kut teh。哎，你。
我们家的麻吉哦，用纸量超大的，所以我们要买多一点给他。很会大哦，大到我一卷纸没有掉。好居家的一个 vlog， 日常 vlog。那我今天我就会买巴克爹的食材。比你要买吗？你会煮什么东西？我懂，你会煮那个冬阴炒饭。要啊，我就喜欢去吃你煮的东西啊。你懂。其实我会煮的东西也没有很多吧，我大概只会煮三样东西吧。至于是哪三样，我暂时还没有想起来啊。That's right, damn, on. 你每次买你都没有煮，你家还有很多那个什么汤的那个料包。两个包，剩下两个包，不得包吗？应该。还有一个那个八珍汤啊，我还没有煮。嗯，是吗？算了，不是。不给你了。哦，还有我是还没有吃完哦。他就是这样，每次这样子浪费食物。拉车威。妈妈在台词的拍。刚刚有人给我拍照，上一秒很酷，下一秒看到我这样了。是来这种超市就要玩一下。Campbell， I like Campbell。Campbell 是一个艺术，喝了就很有艺术气息吧。买两罐，买两包，因为它太会吃了。等一下，这种极美啊，还是放回去会被骂我。我看上这个我喜欢的东西，你买饼干啊？就是橄榄油派。你看极美，你看。你是摸屁股呢？什么？多摸屁股？你猜我刚才看中哪一个？可以了解我吗？这不会那个，你对我是不会看中那个了。这个我确实有看，但是后来我看那个更美了。美吗？像酒杯。所以你有没有感想？我可以买吗？如果你是电影的话，小时候我很讨厌吃的东西，所以想要长大了，我蛮喜欢吃这个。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一个 YouTube channel 叫 Fred。吃上瘾还是 friend 什么上瘾忘记了，他讲干话厉害之余，他煮东西很好吃，就搞到我很想煮东西。我觉得概念就好像哦，我做 DIY， 然后你们跟他们想做 DIY， 就是这样的概念。所以 DIY 是要去做的吗，宝贝？我愿意吃苦吗？啊，愿意吃苦也是要做。我做两次那个 DIY， 然后失败了，就很伤心啊。你们鼓励他一下哦，你们快鼓励他一下。哎，这边有日本式的碗哦，哪一个比较美呢？哦，你激动碗宝贝。老人家就喜欢激碗。传说中阿妈家的碗。这是已经是改版了，这是有分大小的嘛，是一块八毛。全部也是在那边是吗？所以我们现在先给钱先是吗？对呀。我们去给钱，我们去买肉。买咖啡吗？够了，我咖啡。黄昏好漂亮啊！好，去点缀它的美。耶、yeah, ，我们今天要吃干锅。这个干锅是我们两个都很喜欢吃一下的，然后我的同事他们也很喜欢吃，叫重庆香辣锅。来，吃辣吗？重庆麻辣锅。重庆锅。强力推荐这个干锅鸡，重庆酸辣粉蘸土豆丝三样，继续要吃。我觉得 Fashion Boy 这个频道做两年多，我都没有什么机会跟大家来一个好像那 hot to hot talk， 所以我就突然想起拍 vlog 也不错。其实我想说，最近半年来我都不是非常的开心，主要是因为我觉得 Fashion Boy 他这个频道的内容的东西，我越做越吃力，然后有点，他不再像以前让我可以很随心所欲的去创作，因为我觉得题材方面受限制，然后我想要做的东西更多了，但是因为我一个人而已，所以他
无法达到我预期要的效果。直到前几天我看到我朋友圈 share 了一篇文章，他正在读的一个书叫《根》，他叫停跟丢。我非常认同他里面说的那句话，当你一旦投入更多的心思和精力，你就会无形中提高你对某一个东西的 expectation。所以我很喜欢的一个激励讲师叫 Tony Robbins， 他常说 less expectation more gratitude。 因为这样我不想要一直 you know, 为了处女为何处，因为这个不是我的初衷。所以2019的下半年我做了很多很不同的东西，可能不同的系列，不同的拍摄，多了一些 vlog， 多了一些讲话的影片等等，因为我觉得我想要让大家有一个更多的谈话的一个空间。这也是为什么我搞了 pop up store， 因为我知道大家都喜欢看搞笑的影片，而大家喜欢看穿搭，因为它有搞笑的同时，它也能教会你一点东西。我也想再继续做下去，其实我不会停，只是我目前我可能会暂停下来，寻找一些我做了会开心的东西。我在策划这两个新的系列，一个会是 talk show， 一个会是可能讲一些关于时尚的冷知识、历史。加上我本身常常会看哪些内容，加上老高啊、自说自话的总裁啊、小韩哥啊、Vox 啊，所以 anyway， 大家不要担心，我还是会继续做我的 fashion boy， 只是他会以另外一个形式在跟大家见面。当然，这不代表 fashion boy 打嘴炮的这个时代会过去，而只是我会 比较跟着我自己的节奏出。其实还是那句，我觉得做任何事情都要自己开心。不要因为做，也不要在做的当中把自己丢失了，然后跟着节奏跑。我很讨厌跟着节奏跑。2020年我会做更多的 vlog， 因为我在 vlog 里面当中包含很多这些讯息，或者是给你们的鼓励。那么希望正在遇到问题的你们可以从中得到一些力量。Anyway， 如果喜欢这个影片的话，记得分享两次，看个八次，看了爱上为止吧。也记得 like 我的 page， 我的 Insta， 而订我的 YouTube channel。我们下一次见，拜拜。其实我也收到很多这负面的这种comment 评语，然后很多小飞仙都鼓励我，跟我说不要去理他们等等，不用担心，我从来是不会鸟这些人的，因为我很清楚知道我自己在做什么，我要去的地方，我只在意是你们 ，right。